那今天要跟各位介绍两篇论文。那在大概去年七八月的时候，读书会有跟大家介绍过那个 TCN 哦，Temporal Convolution Network，它的这个基本的网络架构。那今天借这个机会跟大家介绍两篇基于 TCN 应用在股价预测。好，跟走势预测的应用论文，那这是第一篇，好，这是2020年发表的，在2020年9月底发表的一个 preprint，好，在 ARSIV 的 archive 上面。那另外一篇，是2019年，好，在一个 conference 上面发表的。那我们先讲2020年这一篇。那这两篇论文除了 TCN 的网路以外，哦，它还有整合的这个所谓的 embedding 这样的一个概念的网路。不过这两篇它用到的这个 embedding 的网路，有本质上面差异蛮大的。好，那我们从第一篇开始，那这一篇叫做 Stock to Vector。OK，这个图是这篇论文它整个网络的架构。那在图的左半边这个就是 TCN 的网络。那待会我们会简单跟大家复习一下 TCN。好，那详细关于 TCN，如果之前听过有忘记，或是之前没有听过了，可以去YouTube 那个社团的 YouTube 频道上面找到过去的录影，那一次有对 TCN 比较详细完整的介绍。那右半边中间的这一部分是所谓的 embedding，那右边是一个额外的网路，也是用来预测股价的，待会我们会提到这右边这两个，它的是如何应用的。那在开始之前，我们先复习一下TCN 简单的架构。在原始 TCN 的论文里面，它主要有三个精神，第一个叫做 causal convolution，因果的卷积。那所谓的因果卷积呢，就是对于一个 sequence 而言，那最左边是最早的时间，最右边是当前的时间，所以这是一个基于时间的一个序列，或是有顺序的一个 sequence。那对于这个 sequence 呢，它的在当前时间的输出，只与当前的输入跟之前的输入，有关系，那它的时间永远都是往后的，就是直到目前为止，它没有办法往回推，比如说以这边这个而言，它对它而言，输入有5笔资料，那它只会对应到当前时间这个输出，它不会，比如说这 ST 这个时间点的输入，它不会在YT 减一的这个输出里面出现，所以它不会回溯到过去的输出，它只会当前的输出只与现在的输入跟过去的输入有关，这是第一个TCN 它的一个基本的核心。那第二个呢，是它为了让整个 sequence
哦，他可以看到更多的输入，他引入了另外一个convolution 的方法，叫做dilated convolution。那所谓的 dilated convolution 呢，我们平常 convolution 都是比如说上面这个例子，它是一个2converge 等2的，就每两个输出到一个，那这是所谓的 dilation 等于1的情形。那如果下面这张图呢，它的 dilation 是等于2，所以中间会隔一个空格，你可以看到这个 convolution 跟这一个 convolution中间隔了一个挪了一位，这就等于说它会从这里而言，它要一二，所以这是 dilation 在这情况下面，它中间会跳两个，就从这个到下面这个，它会跳一二。好，那一般在实作上面，我们会让整个这个 dilation 呢，乘2的指数增加，所以它第一个 dilation 会等于1，然后等于2，等于4，等于8，等于16，这样依次类推。那至于需要多大的 dilation， 基本上跟你一次要看你的 sequence 的大小，就 input 的 sequence 大小有关。如果你的要看的 input sequence 越大，那整个这个深度就相对应的要越深，这样大家可以理解吗？好，不过 这里面的这一张图有点，我觉得有点错误。dilation 等于1的时候，应该是上面这个，这是 dilation 等于1，就是正常的情况下没有跳。dilation 等于2才是这个像这里。这个地方图画的应该有点问题。这是 TCN 它第二个引入的一个方法。找一下哦。OK， 第三个它在原始的 TCN 论文，它为了这个避免这个gradient vanish， 所以它也导入了 ResNet。它的这个 Regional Connection， 就除了原本的这个正常的这个网络的这个 Path 以外呢，它会有一个 Skip Connection， 直接从输入接到输出，这是 第三个这个 TCN 它有用到的这样的一个方法。那这整个就构成了一个TCN 的网路，那这也就是这一篇论文这个 Hybrid Model 的最左边的这一部分。好，那输入就是一个 Sequence， 输入是一个 Sequence， 然后 每一个 Sequence 就会输入到刚刚提到这个 TCN 网路里面。那这 TCN 网路它这边写了两个 block， 其实就代表两个这个ResNet 的 module。 那这个 ResNet module 这里图示是只画一个但是每一个 module 它比如说 以经典的 ResNet 的概念而言它每一个这个 module 里面有可能会有两个就应该说每一个 block 里面会有两个类似这样的或三个这样的 repeat 这样以此类推看你网路怎么设计的，然后最初会输出这个 TCN 的 output。 那在这一篇论文里面呢，它最后的输出结果是要去判断下一个时间比如说我们现在的时间是时间 T， 那这篇论文它要这个判断的是下一个 T 加1时间它的股价是位在哪里，比如说某个
股票它现在是50块美金，那它要预测明天的股价，比如说是51.3或是49.2美金诸如此类，它的最后的这个输出不是在这里是最后的这个 output 的部分是一个数值，那这数值就代表下一个时间点股价的预测。那刚刚有提到这个模型是一个 hybrid network， 是一个复合的网路所以在这个 TCN 的 output 它不是一个单一的数值而是一个vector。 那为什么它要做一个 vector 呢？因为它要结合右边的这两个网路然后把它们通通接在一起做 coordination 这边最左边的输出是 vector， 最右边这两个输出也是 vector， 然后最终把这三个接起来，然后透过几层的fully coordination network， 然后最终它的输出是一个这个股价的下一个时间点的股价的的预测。OK， 好，这是这模型 TCN 的部分。那接下来我们来介绍右边的部分。好，右边的部分它的左半边引入了一个概念叫做 embedding。好，那这边的 embedding 是做什么呢？这要回过头来说，我们一般在用神经网络做分类问题的时候，比如说我们做这个手写数字辨识，它最后的结果有10类，从0到9 OK， 好，那这都是用所谓的 one hot encoding。 好，当它的输出某一个是1的时候，那其他比如刚刚讲的分10类这样的一个例子其他9个 case 它的结果就是0那每对于每一类它只有match 的时候，那一类的结果会是1其他的类别会是0。那这个类别在分类的类别用 one hot encoding 在类别很少的时候还 OK， 可是当它的 class 非常多，比如说有10000个 class， 那你就这个整个这个资料的 class 就会非常的 sparse 会非常的稀疏，而且类别之跟类别之间的关系也无从判断因为不同的 class 它两，因为它只有当前的 class 是1，其他都是0，所以不同的 class 间都是正交彼此是正交的完全就是应该 cosine 90度所以让彼此看不出来他们的关系的远近。所以在某一篇论文过去的某一篇论文他好像参加 Kaggle 比赛，他就把这个 one hot encoding 呢后面再接上一层我看一下这篇论文有没有记得，好像有没有看到图等我一下，我调出原始的论文。就是刚刚提到那篇论文他用到的这一部分这个叫做 entity embedding。 那所谓的 entity embedding 呢，我找一下他们的图。
好，所谓的 entity embedding 呢，看这张图概念就很简单了。它其实呢，就是在原本的这个 one hot encoding 它的这个最后一层的这个分类结果呢，再接上一层的 fully connection network。好，那接上这一层 fully connection network 是什么呢？它是把原本的class 重新变成一个你可以把它想象类似转到另外一个维度了。比如说原本的是一万维，它把它转成一个50维的一个资料表示。那这个概念其实跟那个 NLP 常用的 word embedding 概念上是非常接近的。所以当我把它转到另外一个维度的时候，我可以去 train 最后这一层的fully connected network， 让它每一个 class 之间它产生一个新的维度。那这维度的这个 vector 呢，它们两之间的关系就可以由它们的一些 matrix， 比如说 distance vector 之间的 distance 可以去知道说 class 跟 class 之间它们的距离是近还是远。这就是所谓的的 entity embedding。 那在实际的应用，比如说我们可以是物品的分类，比如说刚的那个十个手写字母one hot encoding 是10类，那我可以把它转成 output 是 two dimension 的。所以对于每一个 class 它就有一个 two dimension 的 vector。那借由这个 vector embedding， 我就可以知道说0123它们彼此之间两之间谁跟谁最相近，谁跟谁距离最远。这就是所谓的entity embedding。 OK， 好，这就是这个图左半边的部分。那右半边的部分基本上就是一个单纯的网路。这篇论文它的实作好像是用 multi-layer perceptron 实作的，但是它其实我认为也可以改成其他，比如说 CNN 的网路等等，或是其他更复杂的网路。那为什么它需要这样子设计呢？左半边回过头来，在左半边这 embedding 要做什么的这篇论文是用来预测这个 S&P 500就好像记得有论文里面讲是503档S&P 的股票每一档的股价所以它最后的结果输出是下一个时间点股价的预测那对我而言，我的输入是什么呢？我的输入是包含股价在内还有其他的，比如说技术指标技术那个股票技术分析里面的一些技术指标顺便举个例子，比如说 MACD RSI KD 等等这些所谓的技术指标的输入。那除了这些之外，他也有去说这是每个月的星期几然后是一年当中的第几个月，然后他甚至有加上这个一些情绪分析的 data 就从网络上面获取了针对在这个时间点针对这只股票这个股民对这只股票它的情绪而训练出来的一个结果放到这个输入里面当做它的 input 所以它的 input 其实是诸多 feature 的组成的一个 vector。 那右半边论文并没有提到它针对这些 feature 怎么分左边的输入跟右边的输入。那就我看起来两边
即使放一模一样的东西哈，应该是不会有冲突，因为对左半边的网络，它的目的跟右半边的网络的目的不一样。左半边的刚刚有提到了这个 entity embedding， 它的目的是要对类别做 embedding， 比如说刚刚提到这是total 503档股票，所以左半边训练的目的是当我输入这一档的包含股价等等的这个股票的这些资讯当输入之后呢，比如说这是 Apple 的股价等等的资讯输入，最后的这 one hot encoding 是 Apple 那一类，它要是一，就完全正确的话 Apple 那一类在训练的时候 Apple 这个 class 要是一，然后最后再接一个 fully connection network 转成一个，在这篇论文它是把它转成50个 dimension 的一个 embedding， 所以它的输出的结果是针对 category 它的 embedding， 这是左半边的部分。那右半边的结果什么？右半边就是要预测这一档股票它的下一个时间点它的股价是多少，再把这两个结果的 vector 接在一起，然后再训练最后的这几层得到一个最终的预测股价的结果。所以这整篇的精神呢简单的就是结合 TCN， TCN 的输入就是从过去的时间看这个 sequence 你要设计的多长，比如说这个120天的资料for example， 然后这是当前T 时间它的股价技术分析指标还有其他等等的 feature 的输入在这两个，然后最后把它们的向量全部接在一起，然后再trade最后的这个网路得到最后股价的预测，这是整个这个论文它的一个 hybrid network。 那后面的论文这边就是他提到的他用 machine learning 方法SGBoost 去筛出来了几个相对比较 key 的 feature， 的收盘价，然后它的这个网路的声量它是一年的第几天，它的关于波动率MACD， 然后网络上的这个情绪分析，然后这个是 OBV， 是一个跟成交量有关的指标等等，以这些 feature 当作输入送进去右边就刚刚这张图的这两个当输入那左半边的 TCN 的网路基本上就只有收盘价输入，当从过去时间到现在的收盘价当做这个时间序列的输入。那它的训练呢是用简单的这个 MSE，用他这边提出来几个那基本上是用类似像这个 MSE MSE 就是在开根号了然后这是他用来 measure 他最后的这 performance 好坏的四个这个度量的这个指标。那整个 training 是用这个 error， 是用这个 MSE 当做这个 error 的这个minimize 的方法。好，那这个是它放在不同的这个类别就是它不是刚刚那个不同股票的类别，而是它属于哪一比如说 IT 类消费者类然后它跑这个PCA
来看这个 Major Principal Component 它的代表性。所以他用刚刚的这个Entity Embedding 呢，它还有另外的功用，就是我可以透过这个 Embedding 的方法，借由 Visualization， 我可以去看说哪些因素，或是哪些 股票彼此之间，是比较接近的，或是哪些因素，比如我们在下一篇论文就会提到它用到了 Embedding， 我们可以看到哪些因素是影响到股价，比较明显的，所以可以透过这个 embedding 的方法，可以去做这个模型的可解释性，那后面基本上就是它的一些实验比较结果。好，那这张图呢，它用到两个传统机器学习的方法 Random Forest、跟 SGBoost， 那它也用到了简单的 LSTM 跟简单的 TCN， 就是刚刚那个模型的最左边的部分、然后用到了刚刚那个模型的右边的部分、就是中间的那个 Embedding 跟右边的那个 Fully Connected Network、结合了这个、预测股价、然后最右边就是整个模型、预测的结果，然后咖啡色这一个是把 TCN 用 LSTM 取代、你可以看到这个、纵轴是它的那个 error 的、measurement， 你可以看到、TCN 的表现比 LSTM 要好、这跟我们在这个原始的 TCN 的模型、论文我们也看到它 claim 这样的结果、TCN 的结果比 RM base、的 LSTM 跟 GRU 的效果都要比较好、在我共同指导的北科大一个学生、他做的硕士论文，他做在这个十字路口的车辆的数量的预测、他跑了RMBase 的 GRU、跟 TCN、它显示出来的结果、TCN 也比 GRU 要好、那跟这边的结果是一致的、在作者的实验、左边的这两个方法、以这个 error、绝对 error 来度量的话、它都比这个 Random Forest 跟 SGBoost 差、可是如果我们用模型的中间右半边这 embedding 跟 fully connected network、这个 start to vector 的模型跟最后完整的模型来讲、它是比这两个传统机器学习的方法要好、那后面其实是一些比较啦、就是不同的模型那实际的股价、那这可能要放大黑色代表实际的、那红色是这篇论文、这个是 Amazon 它过去时间的、实际的股价跟预测的结果。好，我们可以看到那个黑色是实际的股价，然后其他颜色是不同的、模型预测的结果。好，那我们可以看到，把它缩小一点，比较看清楚。好，那在大多数时候呢，这个
红色的部分、哦、跟黑色、哦、都贴得比较近、哦、那其他的方法、哦、就稍微尤其是这个在这里如果你看这个、哦、预测结果的波动性、哦、感觉起来是这个单纯的、哦、start to vector、哦、它波动性比较大，就是它实际上小波动的时候、哦、那这个 start to vector 就单纯的 embedding 跟 fully connection network、哦、这个模型它预测结果它波动性比较大。好，这是这一篇论文。那第二篇论文呢，一样它除了 TCN 以外它也应用到 embedding 的方法。那是它整个网路它的示意图，左半边是它的 embedding， 好，那右半边就是我们刚刚介绍过的 TCN。 那这篇论文呢，它是以这个道琼工业指数好过去的资料来训练模型，那它的预测结果是下一个时间点股价，不想说它的这个指数、哦、是比当前这个时间点高还是低、哦、就预测是涨还是跌、哦、以这个道琼工业指数为这个训练的标的。所以它最后的输入结果基本上就是一个二元分类、哦、就零，比如说以零的话就是跌，一的话就是涨，这样子。那它的左半边、哦、是它的 embedding 的部分，那 embedding 呢会输出一个向量、哦、那这个向量呢会跟这个道琼工业指数、哦、它的这个指数的数值呢、哦、它的从过去的时间到当前这时间呢，它每天指数的变化呢形成了 vector、哦、把两个、哦、接起来，把两个接在一起、哦、做 correlation， 然后输入到最终的这个 TCN、哦、所以跟刚刚的那个方法不一样，刚刚的两个是平行的、哦、计算出结果然后最后接在一起。这篇的论文是把embedding 的结果跟股价的不是股价那个指数、哦、这数值的序列两个接起来送到 TCN 一起训练、哦哦、那 TCN 刚刚有提到过了，我们这边就不再介绍一遍。那我们来介绍左半边的这个 embedding， 那跟刚刚的 embedding刚刚的是所谓的 entity embedding， entity embedding 基本上就是 one-hot encoding class、哦、它的一个扩展、哦、它为了让 class 跟 class 之间它们之间的这个、哦、关系、哦、的远近、哦、能够有一个度量的方法、哦、所衍生而来的一个 embedding。 那这里的 embedding 呢，它是借由 NLP 的技术，它从这个网络上面把一些关于、哦、时事的讨论、哦、因为这里是关于这个道琼工业指数、哦、为训练 标的，并不是某一个单只的个档、哦、个股、哦、为预测，而是以整个指数当预测，所以它是以整体的、哦、财经新闻、哦、它从 Reddit 里面，如果我没记错是从 Reddit 里面，它好像有个那个当天的财经新闻的排行榜、哦、取出前几十个、哦、最热门的这个财经新闻、哦、当做财经新闻文章当标的去
截取它的内容，哦，来做成 embedding，哦，最终形成我们这个所谓的 event embedding。 那这 event embedding 怎么做呢？它整个分成三段，哦，第一段是做所谓的 event tuple，哦，那第二段呢是借由我们抓到的是所谓的 event tuple，哦，去建一个，哦，知识图谱，哦，knowledge base，哦，以我们的 event tuple，哦，我们等一下会介绍什么是 event tuple，哦，以我们所有这些文章里面，哦，财经文章里面截取出来的这些小小的文章片段呢，哦，我们称为 event tuple， 把它组成一个，哦，知识图谱。那这是知识图谱不是纯粹凭空建的，它是把 event tuple 这些文字片段呢，去跟网络上面的公用的大型的知识图谱，哦，它用到两个，一个是 Wikidata， 另外一个是 Freebase， 这些已经有这些，哦，不同的这些名称实体，哦，比如说我们随便举个例子，我们讲这个 Michael Jordan，哦，我们是讲的是机器学习大师的 Michael Jordan 呢，还是篮球巨星的 Michael Jordan，哦，我们要看文章里面的整个句子跟前后文，我们才知道 Michael Jordan，哦，到底指的是什么，哦，还是其他意义的 Michael Jordan。 所以针对这个 name 呢，后面它真正的意义，哦，我们就称为 entity，命名实体 entity。 那以这个整个这 entity 这命名实体他们彼此的关系呢，哦，所组成一个 graph 的拓扑结构，我们就叫做简单的称为知识图谱，哦，所以作者从得到的这些，哦，文章的截取出来的资讯呢，然后去对应 Freebase Wikidata，相对应它的 entity 呢，把这部分相关的，哦，截取出来，哦，建成了一个子 graph，哦，一个 sub graph，哦，就是这一篇论文它用到的一个 knowledge graph，哦，那有了这个 knowledge graph 之后，我就把这些截取出来 information，哦，跟 knowledge graph相对应的这个 entity，哦，把它对应接起来，哦，这是第二步骤。接起来之后我需要做把它向量化，哦，就做这所谓叫做，哦，event embedding。 OK， 那实际上怎么做的呢？我们刚刚提到第一步骤要把这些，哦，从 Reddit 热门的文章，哦，截取资讯，哦，它用到了一个技术叫做 Open Domain Information Extraction， Open IE，哦，那 Open IE 所谓 Open IE 呢，就是把文章里面一个句子它的主词，哦，还有它的受词以及主词跟受词之间的关系，哦，这边的 S 就是 subject 的意思，哦，O 就是 object，哦，那 P 是英文的这个 predicate，哦，就好像叙述还是谓语的意思。那简单讲就是，欸，subject 跟 object 彼此的 relation，哦，他们的关系。那这里他简单介绍了一个例子，好像不在这一段哦。
在 下面。好，比如说文章里面出现了这样一个句子，好，英国退出欧盟，好 ，Britain exiting from the EU， 好，出现在某一篇新闻里面的某一个句子里面。那这个 OpenAI 的方法呢，就是把 Britain 主词那它的受词是 EU 那中间他们的关系其实就是动词的一个片语exiting from 当作彼此之间的关系这个就是一个截取出来的一个所谓的 event tuple。所以每一个 event tuple 它包含了一个主词一个受词跟他们之间的关系。好，这是第一步骤，好，就把所有的文章做 event tuple 整个扫一遍，好，做 OpenIE extraction 建成 event tuple， 就刚刚图的第一个步骤。那第二个步骤要做所谓的entity linking， entity linking 就是我用刚刚抓出来的截取的这些 event tuple 呢，去从原本的一个大型的知识图谱找出有关的知识图谱的部分，建成一个sub network 一个 sub graph， 一个自己的在这边论文用的一个因为原本的那个 large graph 太大了，那我只需要跟我有关的部分，所以我以大型的公用知识图谱为基础，那跟我有关的这些 event 做搜寻，然后建成一个子图。那由这个子图呢，我要把刚刚的 event 跟真正的实体，比如说我刚刚讲的 Michael Jordan is very good at playing basketball。OK， 所以这里的 Michael Jordan 就要对应到知识图谱里面关于篮球的这个 Michael Jordan。好，那这知识图里面的 Michael Jordan 这个节点也会解释说这是一位篮球很厉害的人物然后他的关于他的一些简介。所以就有刚刚的这样的一个 name 就会对应到一个 entity。好，到这里有没有问题？好，我调出来他所用到的实际的论文。OK， 这是刚刚介绍的那篇论文。他用到的第一个NLP 的技术就是他要建这个 event tuple， 就是从文章里面抓出一个句子的主词受词还有彼此之间的关系其实就是动词构成的一个片语或是一个包含副词连接词等等这些他们之间的关系是用到这所谓的简称 OpenIE 的 Open Information Extraction， 这是第一个用到的方法。那这是刚刚那篇论文他用到的第二个方法，他就是要把名称跟实体，就你现在从文章里面抓出很多名词嘛，还有他们之间的关系，所以这些要如何对应到知识图谱里面所以就要用到这一篇的把 name 跟 entity 做连结所以就要做 entity linking，
这样的技术把它们连接在一起。哦，那因为这个内容牵扯太多了，所以关于这边技术的细节，今天就不介绍了。有兴趣的人可以去研读这相关的论文。OK， 这是 embedding 的 event embedding 的前两个需要采取的步骤。那我们刚刚已经把 name 跟 entity graph 的 entity 结合起来了，做了这个 entity linking。 那我们要把它送进神经网路，我们就需要把它真正的做 embedding， 就要给它做向量化，就是这个这篇论文里面讲的这个所谓的文章里面这标题 Event Embedding， 他要做的。那具体怎么做呢？他用到一个叫做Trans-E 的论文的方法。那这个方法呢，基本上就是把刚刚提到的这种已经对应到 Knowledge Graph 这个 Entity 这个 Tuple 呢，把它向量化。它对应到的论文是这一篇。这一篇他其实做的事就是把资料跟资料，因为他们的彼此的关系有远近所以我可以在这样的一个database graph database 里面去把他们的这个 relationship 把它向量化。那其实他跟那个 word embedding 概念上面也是一样的那这个简称Trans-E， 有 Translating Embedding， 那我查了一下 Google 一下那有一篇大陆人写的这个review， 那这其实是一系列方法里面的第一篇所以这个研究方法其实有不同的人在这一篇出来的接续几年有提出相当多的好几篇，大概有四五篇的改进。那这个这一篇论文呢，它只用到这一系列的第一篇Trans-E那这个的目的就是要把刚刚的这个对应的这个event 把它向量化做成 event embedding， 这样我才能送到 neural network 里面去训练。OK， 那回到这张图，也就是这张图里面的第一个建 event table， 第二个接起来，entity linking， 然后第三步做向量化，建成event embedding， 那最后我们就有一个 embedding 的向量，embedding 的向量结果就跟刚刚的这个 index 指数它的时间序列做 correlate 起来，然后送到 TCN 这个 TCN 网络里面去训练。那在这篇论文里面呢，它先单纯化先比较 TCN 跟其他几个代表性的网络你可以看到TCN 跟其他的方法 ARIMA LSTM 那这个是应该是 One Dimension 的 CNN 然后 TCN 去做比较我们可以看到不管是 F1 Score 跟 Accuracy TCN 的结果都是数值都是最好的。那为了进一步探讨，他把这个结合不同的部分
就刚刚的网络是最终的网络，就是最后这个最后这一行，哦，就结合了 index 的向量还有 event embedding， 哦，这是最后一行。那前面就是刚刚的这部分，哦，那他把 TCN 以外的抽掉，改用 word embedding 的方式去训练，哦，然后只做 event embedding， 就是没有接到这个，哦，这边有注解 A 跟 B 不一样的地方， A 就是没有接到 knowledge graph， B 就是有接到 knowledge graph，哦哦，这几个就是有 graph make graph，哦，等等，然后搭配 word embedding 或是 event embedding，哦，不同的方法去，哦，各自做训练，哦，那由作者得出的结果，哦，他提出的模型结果也是最好的。那这篇论文除了用到 TCN 跟 embedding，哦，那特别是 embedding 的部分，哦，它很重要的部分就是用来做可解释性，哦，它的可解释性呢，它先提出了一个度量的 标准，因为它论文的最终的第一张图，等一下，哦，在开始的第一张图，哦，它提到一个例子，在这个道琼工业指数的2016年6月23号这一天，哦，它较前一天指数上升了，哦，1.29%， 可是呢到了第二天6月24号指数却大跌了，哦，3.39%、哦，那对于很多模型而言，这突然的大跌，它的预测结果，哦，都没有很好。那再来就是说，它为什么大跌？从模型本身没有办法告诉你为什么。那透过 event embedding， 因为 event embedding 基本上是从财经新闻，哦，的 news 去截取这些 name 这些 entity，哦，以他们之间的关系。所以我可以透过这个 event embedding，哦，我可以去度量，哦，这边是它的波动性，波动性就是以现在时间跟前一天时间，哦，然后以前一天时间为分母，哦，它的波动，就如果你以它股价，就是这个就是股价，哦，股价的波动，哦，那股价波动之间的，哦，不同，哦，就前一天的 波动跟当天的波动，哦，他们的不同、哦，他给它叫做 the difference of fluctuation degree。 那我可以去看每一个 event， 我们刚刚讲了我们有建出来，不同的 event 嘛，每个 event table 它有主词、受词跟他们之间的关系，所以我就知道，比如说这 event one 哈，哦，这个英国脱欧，那以刚刚的这些，哦，它对于最终的预测结果，它占的比例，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哎，它的比例比较高，哦，那有些结果是预测，它是针对会涨的结果比例比较高，所以我就可以知道不同的 event。好，从新闻里面截取出来的不同语言到底是哪一个新闻它的，哦，是影响到了股价。对于这个波动呢，哦，作者 也提到了，当他在这针对这个不同的这个，哦，波动的这他叫 fluctuation，哦，其实也相当程度也是一种 volatility，哦，fluctuation degree 呢，不同的模型在你可以看到它在波动很高的时候，哦，就是股价上下前后上下震荡
变化很剧烈的时候，那整个模型哦，它的精确度就掉到几乎为零了。哦，那可是对于作者提出来的他的论文，哦，他基本上就相对的比较稳定，而且他比较在这一个 fluctuation 的区间，哦，他的 accuracy 是最好的。哦，就位越往右就是 fluctuation 越大，哦，所以大部分的模型通常都会往下掉。哦，你也看到这个，哦，黄色的部分，哦，TCN 只有纯粹输入的就是股价的序列，哦，它的掉当波动很大，它预测的精确度结果是越不准。好，那我们刚刚讲它也可以用来做可解释性。好，我们一个做法是我们把这些 event table，哦，回去回溯文章，哦，去抓出来哪些文章出现了这些 event table，然后再由这些文章去对照你原本已经建出来的那个，哦，知识图谱。因为知识图谱它是 graph， 所以彼此之间的关系，哦，你可以看得出来，哦，那你就可以看到不同event之间，哦，他们是如何相互影响的。这个就是以那个英国脱欧，哦，那不同的这个文章里面的陈述，哦，你可以看到由知识图谱里面你就可以看到，哦，他们如何最后影响到了最终的这个，哦，道琼工业指数。好，那这是今天分享的内容，不晓得大家有没有问题。好，大家有问题吗？一个小问题，所以最后其实如果是那种，其实我们要看几涨几跌的那种，最重要是要有现在时间点的那个 news 灌进去最重要。结论就是，如果以第二篇论文来讲，哦，嗯，我认为其实是事后诸葛。嗯，哦，因为一般在正常情况下，如果这个新闻，这重大新闻，哦，发生了，它会立刻对当天的股价立刻产生影响。好，哦，那通常这个新闻的发生，在股价就会及时反应了，甚至会早于，好，哦，这个新闻出来。对对对，就尤其我们在，比如大家在玩台股，可能那个感觉更明显。很多新闻是，比如说某一家公司发生大火，新闻还没有出来，哦，当天早上它的股价就大跌，甚至跌停板了。那可能要隔了开盘之后半个小时，甚至晚到几个小时之后，我们才可以看到新闻出来，哦，或是它发布那个第二天发布财报，然后结果是大好，前一天股价就大涨了，哦，就其实那个关系人就已经知道了。所以你说要借由这些重大 news，哦，这些显著的 news 去判断，在 real time 去判断股价的涨跌，我觉得在实务上面是有困难，但对解释性是有帮助的。就是说他做这样的决策，他为什么要做这样的决策，哦，我觉得是因为这样的系统它的可解释性是必要的。在其他应用，可解释性，哦，不一定是影响这么显著，但是对于量化交易而言，哦，那 用这个深度学习或机器学习的方法，哦，去做股价预测，其实也是量化交易的一部分。它的可解释性就是它系统为什么要这样做这样判断，哦，那比如说它做了自动交易，这个程式自动交易，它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交易，它必须要让背后的这个，哦，管理这个系统的人知道它为什么这样子做，哦，不然万一有巨幅亏损，这模型又没办法解释，那大家就不敢用这样的一个，哦，方法来实务上面去应用。那这是我觉得
它真正要在实战上面能够应用的机会，我觉得可能是在解释性上面比较高，在实战上面，我觉得及时性比较难做到。那第二个就是说，这边提到的都是正面的例子，就是它的新闻对这个道琼工业指数的涨跌是有正面或是负面的影响，可是我们看到有些时候会有所谓的利多不涨或者是利空不跌的情况下，比如说前几天发布了那个美国的物价指数它相对的是物价指数是好像是十来年相对偏高的，可是它的整个美股在当天发布的当天其实并没有如预期的有下跌的迹象，好像还平盘还是上涨了一些，那甚至那个美国联准会在前天发布了他们未来在2022还2023年之前会开始有升息的动作，可是在当天的股市也并没有完全的反应，反而是在昨天整个美股它其实是比较有大的震荡，那昨天的震荡不见得是因为联准会会议的结果，有可能是因为昨天是所谓的市屋日就是所有的那个期权所有的期货跟选择权的到期日，每一季的那个最后的结算日，所以是听说有超过2兆美元在多空的博弈，所以昨天的波动其实是很大。那昨天他的那个可能在新闻面反而可能是市屋日对昨天的美股造成的波动反而是比较显著的。所以针对刚刚的问题，这篇论文而言呢，我觉得可以参考，但就我个人过去看了大概有一年多的这样子不同的这相关的论文呢，任何单一篇的论文它的实用性其实都不高那也不是说每一篇论文都是没有什么用处的，而是如果你要商业化这样的系统，你必须要整合非常多的方法跟应用，然后要在当然要系统要先回测，从过去的历史回测所以它比较难说有单一的方法或者是只是少数几种方法去做结合它就能够打败市场我觉得这个在不管是在理论上还是在实务上这样的一个只是抓出几个特征，然后就要能够稳定的获利，我是觉得难度非常的大这是我的 comment。 还有问题吗？如果没有问题的话，今天就到此哦。